钟家绿豆汤大王在当地非常出名，是高雄的甜品名店。他们家的绿豆有点带红，吃起来粒粒分明，不会整颗烂掉，甜度可调，喝起来既清甜又健康。这里还有卖肉松吐司加蛋，吐司烤得非常酥脆，两面都还有些金黄色，烤好后就会直接切一半，吸饱蛋黄汁液后，酥中略带软绵，搭配肉松显得格外美味。此外，店里不只有卖纯绿豆汤、薏仁汤，也有红豆沙牛奶可以选择。假日不妨与三五好友相约，来这边吃健康又美味的早餐。